像台电啊，像中油，这些都要不断的追求进步。它这个一省，一年就可以省几千万吨的这个碳，或者几百万吨的碳，这个数量很大，所以要大刀阔斧的去做。第二个是呼吁，也拜托我们全民、全军啊，包括部队，全国大家一起来，从小处也可以着手啊，这样可以聚沙成塔。那比如说随手关灯，然后一些用水啊，包括水龙头啊或者水箱，加装一些简单的设备，就可以让你也省钱，但是也同时省水，也同时省电。第三个就是政府在很多公共建设方面也要来强化这些事情，